去采收的那一组，其实船长也有教他们蛮多，就是料理。你们刚在船上有学一些料理、啊？没有，真的没有，我就煮泡面而已啊。我们去帮你用这个来就很辛苦了。你们在这边，你们学的，你们要指挥啊。你在大声什么啦？没关系。好屁吼哦！怎么了？啊，你们早上就选择要来这边，你们就是要把那料理生出来。这个叫做良性的沟通。哇塞，他们怎么那么轻松的技法吗？臭臭的。阿尼哈塞哟，阿尼哈塞哟，好辛苦。我在外面站了大概两分钟。你的戏好烂。你看我们进来，你才要擦汗。没有没有，在吃前我先。阿尼哈塞哟。对对对对对。我们的老师。老师老师老师。老师。来了，先吃这个串烧啦。热的。对啊，先热的先吃了。那我教你怎么做柚子酱吗？就是去超市买。哎，来了。来，又要考试了。对啊，考试了。看你们有没有认真上课、啊、跟我们没关系啊，是你们的，你们那么舒服，但是你们随堂测试啊，五个人，我们那么辛苦抓食材给他们，他们还要考啊？你说你们很辛苦，你们都不知道我们在这边多辛苦，你们连汗都没滴。不是，等一下再跟你们，我们连内裤都湿了。好了好了，没关系。好，那我们先找随堂测验。来啊，来，你们先外面休息一下。为什么要准备？你们要先准备好啊。我正好准备，哦，所以要在这边烤。我们先出去，好，走。全部啊。这个水量烤很隆重。对啊，感觉差不多像乙级技术室考试一样。真的太隆重了啦。太隆重了。我们只要说开始，我们就计时一小时内，你们去做出至少三道跟鲍鱼相关的任何料理，然后我们会请这里的韩国工作人员来品尝，觉得哎，这个是不是韩国人喜欢的口味？去采收的那一组，其实船长也有教他们蛮多，就是料理。你们刚在船上有学一些料理、啊？没有，真的没有，我就煮泡面而已啊。我们去帮你用这个来就很辛苦了。你们在这边，你们学的，你们要指挥啊。你在大声什么啦？没关系，好屁吼哦！怎么了？啊，你们早上就选择要来这边，你们就是要把那料理生出来。这个叫做良性的沟通。他没有大声。开始之前，准备喽！开始之前来哦！拜拜拜拜拜拜拜！啊，开始！萨妈妈，안녕하세요，안녕하세요。좀고급진음식먹는것같아가지고호텔식맛있는데我觉得用我的味觉去感受这一趟旅程的话，真的味道是比较重，不管是甜点或是咸食，可能对韩国的一些民众来说，这是他们喜欢的味道，所以我们来到这边也要去学习它的味道。然后接下来有一个非常大的任务，就是去乐天乐园里面去煮饭给员工们吃。我觉得我们是真的有备而来啦，然后只是希望说味道能够抓住他们喜欢的，明天一定会加油，绝对不能有任何的闪失。